她把丈夫杀害后，藏进了冰柜里1年零3个月。除此之外，她还用丈夫的手机骗了公婆20万。她是怎么把丈夫的尸体藏了15个月不被发现的呢？时间：2023年3月8日，地点：江苏省苏州市。这天，查东丽的母亲来到她家打扫卫生时，看到一个大冰箱被放在角落。母亲好奇地打开了冰箱，看到自己的女婿被冻成了冰块，被吓坏的她连忙问自己的女儿这是怎么回事。查东丽淡定地说：“这是我老公你女婿呀，这才1年多没见，你就不认识他了吗？”查东丽的这一番话让她的母亲感到匪夷所思，她实在不敢相信自己女儿竟然杀害了女婿。随后查东丽的母亲把这件事告诉了家人，经过1夜的商谈，他们打算带查东丽去警局自首。第2天一早，查东丽来到警局大喊道：“我把我老公庞伟杀了，我现在是来自首的。”侦查员看到是个女人，起初还有点不信，但经过查证发现她说的都是真的。直到这一天晚上，庞伟的父母才知道自己的儿子被儿媳妇给杀害了，他们感到心都在滴血，感觉天都要塌了。随后在3月18号，庞伟的父母在社交媒体上发文声讨自己的儿媳，在当时还一度登上了热搜。还有朋友记得这件事吗？那么查东丽为什么要杀害庞伟呢？他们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矛盾呢？1991年，庞伟出生在安徽省淮南市，后来父母来到江苏打工，带上了他。在父母的努力下，他们就在江苏安下了家。据庞伟的哥哥称，他是家里3个孩子里最有上进心的，自己凭借着努力考上了苏州大学。大学毕业后，庞伟便来到了一家中介公司打工。在打工的途中，经过朋友的介绍，认识了查东丽，二人一见如故，很快便确认了关系。后来在双方父母的见证下，二人于2020年2月3日领取了结婚证。由于当时正处于特殊时期，二人在2020年10月1号才举行了婚礼。结婚之后，庞伟凭借着自己的努力开了一家公司，但当时正好赶上特殊原因导致公司倒闭。后来他为了养家糊口，学别人做起了探店主播，并且还创立了一家美食文化公司。公司刚准备起步，就被自己的妻子杀害，藏在了冰箱里。正当大家疑惑他到底为什么要杀害庞伟时，庞伟的哥哥说，弟媳查东丽曾经和庞伟爆发过激烈的矛盾。当时正当庞伟的新公司起步，查东丽贷款给男主播刷了36万元的礼物。很快，网友们便扒出了查东丽的社交媒体账号，他的账号已经升到了郡王级别。据说要想升到这个级别，最少要花费15万元。后来这件事被庞伟发现了，二人因此爆发了不小的矛盾。由于这些钱都是查东丽贷款来的，庞伟打算把房子卖掉为妻子还债。即便是如此，查东丽仍然杀害了庞伟。面对警方的审问，查东丽说自己给男主播打赏礼物完全是为了庞伟，因为他觉得庞伟想要做直播探店，就必须要认识网络上的红人，然后才这样做的。警方问庞伟到底是什么时候死亡的，查东丽摇了摇脑袋说，差不多有1年多了，但是具体哪一天我记不起来了。2021年11月24日，庞伟跟随着父母回到了安徽老家。刚从老家回来的时候，父母还能联系到他，但是没过几天庞伟就消失了。因此庞伟的父母猜测他应该就是这段时间去世的。为了找到自己的儿子，庞家人问自己的儿媳妇儿子在哪，查东丽却说庞伟做生意失败，欠下了巨额债务，跑到外地躲债去了。经历过这件事之后，查东丽心里动起了歪心思，她拿着丈夫的手机每天发朋友圈，营造他还活着的样子。后来她有用庞伟的手机给他的父母发短信称，爸爸妈妈，我现在在外地，我媳妇查东丽应该跟你说过了我的情况，我现在实在是不敢回家，还有就是我身上的钱花完了，你往我微信里转3万块钱吧。就这样，庞家人陆陆续续给庞伟的手机转了20万元。直到2022年2月的时候，庞家人再次收到了庞伟的借钱信息。这一次庞伟的哥哥留了个心眼，于是便给他打去了电话，但依旧是无人接听。除了要钱的时候给家人发个微信，为什么连电话都不敢接？从那开始，庞家人就不再给他转钱。后来庞伟的母亲来到查东丽家，查东丽说最近天天有人上门讨债，自己很害怕，想要搬出去。其实这个时候庞伟的母亲已经看见这个冰箱了，但是当时冰箱是被用胶带缠着了，他也就没多想。后来查东丽搬家的时候还带着这个冰箱。看到这，可能会有看官问了，为什么庞伟失踪了这么长时间，
庞伟的家人也察觉到了不对，为什么他们就是不报警呢？根据规定，庞伟失踪后必须是其老婆报案才有效。就这样，查东丽演了15个月大戏，直到被其母亲发现，送到了派出所。后来经过法医尸检发现，庞伟系死于一氧化碳中毒，但具体是怎么中毒的还没有公布。这件事一经发出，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。第一个评论是，查东丽患上了产后抑郁，然后情绪激动，不小心做出的这种事。我查了查，产后抑郁一般都是自毁。也有人说是庞伟发现查东丽贷款打赏男主播，二人发生了争吵，查东丽一气之下杀害的庞伟。不管怎么说，查东丽亲手把自己推进了深渊，他终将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